有人讲，西螺是台湾豆油的故乡。若是来一撮西螺，伫咧老街顶头，就会当看到真侪已经糖骨力大的豆油店，甚至伫咧空气当中，嘛会当闻到微微啊豆油的香味。百外冬来，西螺豆油拢坚持照古法来制作，袂乌白染掺物件，用超过180天的时间。予日头慢慢啊来晒豆啊，才有咱食到的甘甜好滋味。这我人无轻呢，因为即马中豆吼温度较悬了，所以讲伊内底伊的原汁会走起来。讲起来，阮的历史是应该是自民国47年开始，一罐好的豆油吼，伊的条件是讲环境啦吼，温度吼，啊过来豆啊，过来就是靠师傅控制伊的豆啊的。温度湿度，然后卡膏的部分就是啊膏了会水，经过洗膏了再落光，所以这个过程就是讲，这顶头咧6个月以上的时间吼，啊所以讲一个好的豆就是讲面面俱到的，具备这么多。这款豆油的咸香，就是台湾人记忆当中的台湾味。不过时代的变化，消费者的习惯嘛在改变，所以这寡做豆油的老品牌。嘛要行出家己创新的路。或者老品牌若要行更较长的路吼，我相信嘛是必须要讲，咱不管是要有迄个改变，袂使讲墨守成规。所以有一寡产品咱会当搁开发较新的，吼啊，但是有一寡旧的物件啊，甲收好。一罐用传统古法做出来豆油，也会当有啥物款的变化呢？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这是台湾款》，我是主持人嘉豪。咱台语有一句话讲做“学干那底豆油，互人看袂出来”。也究竟这豆油在咱的生活当中是真实看见的。不过讲到这做豆油，这豆油的文化是万底深坑。今仔日咧邀请到2位内行人来到咱现场开讲。头一位也就是咱的实在文化研究者，本身也是营养师。咱欢迎咱的市中市老师，老师你好。大家好，主持人你好。第二位要来邀请的，就是在咱的婚林西螺做豆油的第3代真高做豆油哦。咱欢迎咱的贾基德贾老师，你好。大家好。咱平常时啊，厝煮菜啊，就是爱淋一寡豆油吼。刚即讲有迄个气味啦，啊面点啊食面，迄倒顶来放一罐豆油。食水饺的时阵嘛爱温豆油。是啊。生活当中。豆油甲咱是无度分开，啊，台湾人究竟是偌早开始着豆油这个物件？一般来讲，咱是清朝迄阵就开始有吼。你也是对迄个连雅堂写迄本《台湾通史》哦，内底就记录啊，咱一开始是食乌豆仔豆油嘛，吼。啊，甲日本时代吼，伊打迄个豆仔和梅啊，吼，的迄个大豆和小麦，这豆油摕来台湾，吼。啊，摕来台湾以后，咱在日本时代以前是家己来做豆油，家己食豆油，啊无用工厂的方式来卖，啊是日本人你来寻较用工厂的方式来卖，啊所以这差不多对迄阵开始，咱的文化就开始做好势，咱就有乌豆啊，和迄个黄豆和小麦，啊这2个系统。那讲到豆油啊，人拢会想到西螺。其实事实上，介常听起来敢若足臭屁的啊。其实全台湾真侪所在，拢有伫咧做豆油啦。为什么西螺豆油特别有名？其实对我的观念内底，苗栗、宜兰，都是适合做豆油的所在，因为日头拍的时间有够长。啊，为什么西螺这个豆油的产业会这么有名？对我来讲，应该是因为阮产业集中在迄边，啊。因为迄阵，足侪人像元征一开始咧日治时期迄阵，伊都成立迄个株式会社。
所以慢慢啊开始愈来愈侪人咧西咧来遮做导游，开始开枝散叶。你若是观众朋友有兴趣吼，你会当去网络顶查吼，有一个论文吼，是迄个03年哦，迄个云林云林迄个后尾吼，后尾科大。伊内底有写西咧是安那变有名的吼，最主要是迄阵足侪人，像你讲足侪人结识嘛吼，来做导游吼，到迄个来台北这边卖导游吼，一卖从大家讲安尼啊，学导游是安怎是这个气味，慢慢从这个名声中传开。我知影吼，迄个导游就是咱讲的，一般人拢认为就是导游就是导游。事实上，我有看到迄个导游的外包装，比如讲伊讲写乌底油、印油，啊个白印油，这到底是啥物款的原因会互咱分做遮尔侪无共款的油啊？伊是印油这印，伊是一个做法的概念，就是用日头来晒，然后晒4个月以上，基本上等于叫印油啊。问题是咱即马咧咱的市场顶面吼，讲到印油，咱大家想到拢是用乌豆仔来做的印油，毋过其实你头有看到咱新来源的这个酱厂吼，伊有用黄豆来做，所以印这个概念的，伊就是一个做法的概念安尼，这样白印油咧，白印油其实这个讲法，有人讲用乌豆仔来做，可能是迄个浓度无遐尼悬。还是用黄豆来做，拢有人安尼讲。因为安尼来讲吼，白印油这是咩啊讲？在台湾咱无一定的讲法。你也在日本有，你也在日本叫白酱油吼，白豆油伊是小麦较济，差不多90%。这叫白豆油。在台湾你有三种讲法，一个就是迄个伊的色，较无遐乌的，咱叫白豆油；一个是用黄豆做的。你叫白豆油，第三个是就讲我就是迄个用咩啊讲日头安尼晒，晒甲赤压压安尼，所以是白铺印油。安尼讲法。安尼乌底油咧，敢是迄个酱缸上下底迄精华叫做乌底油。乌底油一般来讲是你豆油做出来第一批摕出来，红底摕出来，你啊红仔内底有当时看你加的水啦，一般来讲是摕4罐左右尔啦，所以迄是做真贵，因为伊是无加水、无透水、无啥。古早是安尼，但尾啊，这个名变甲品牌，有的人讲我就是要乌底油就是豆油的意思。所以用到尾啊，这因为咱无用法律来迄个规定，所以就尾啊，你安那讲就安那来。毋过对阮的经验内底吼，因为咱台湾的印油吼，日头晒的过程当中，我们是不会去搅拌它，所以还没个拉，所以你也听到一个名词给叫做静置酿造。所以咱讲较好的豆油，红底油吼，就是像阮兜咧讲，就是红底1/3的所在，因为伊离空气上远，等于离杂菌上远，所以伊的芳气是上清气的安尼。亲像咱迄个暗缸啊，就是迄个一个水缸，就是通常伊迄个内面伊是会当底偌济，比如讲伊迄个体积啊，比如讲几公升几粒嘛，也就是讲迄个几粒伊迄个空间吼，落尾你生产出来豆油，敢若有偌济？一般咱台湾的酱厂吼，伊的暗缸的大小大约是20斗至24斗。安尼若讲要做啥物？类的迄个豆油量偌济，迄甲你的品质，甲你的迄个等级有关系。你若做迄个豆质浓度较悬的，伊的迄个品数就较少。你若做迄个一般的豆油，伊的品数就较济。一般以阮兜若是浓度，就是一罐豆油豆质浓度加值，阮大概会用做24斗的800-900瓶安尼。我想要来请教到咱的饲老师，伫咱台湾啊，是到宜兰啊，甚至讲就是讲中南部真个所在，拢有伫做豆油。呀，因迄做法是毋是有的人讲会当一礼拜就好啊，有的人会当放偌长、拄偌长，这是哪位的差别啊？这应该是咱来做豆油吼，咱是用咱买豆来，豆啊，咱是爱有3种微生物一个是咱讲菌其他菇啦的菌，一个是咱的酵母酵母嘛，一个是乳酸菌，你真正就是做豆油是用
导咱去做一个环境吼，上适合看你要用倒一种用较济，这3种拢爱，是倒一种用较济。所以你若是要带咱较晒日头的所在，你用咱的菌的酵素较济，伊菌的酵素上好的温度差不多45度到50度，哦，所以咱用红光。哦，啊，你若讲日本迄边，啊，若是较无日头的所在，你会用较济酵母菌用较济，所以你看日本人迄电视内底看到迄拢带起来，吼，因为酵母菌较好的温度是30到35，吼，啊，所以你讲爱拉无爱拉，迄就是吼，你拍空气入去，吼，啊有氧气互酵母菌。伊较会当变较济，吼啊，所以你是安尼拉，好对无？啊，但是你若无酵母菌，你要较济咱的酵素，菌的酵素你就唔免去拉，哦，所以主要就是看你带队做导游，这个所在伊的环境是安怎，你得顺应这个环境去做。哦，呀，安尼敢要做一个导游啊？讲有的人讲，比如讲伊一礼拜就做好，啊，有的人讲爱坑半年还是几个月，啊，这差别是差伫倒位？因为看你是啥会叫好。你安怎去看？比如讲，你若讲咱发流来讲，咱有迄个甲级、乙级、丙级嘛，含氮率啊，含氮率就是讲你钱啊用，不管你用倒一种微生物，吼，你去把伊豆啊分解出来，吼，分解出来看伊的含氮率到偌济，啊，所以你若讲做一礼拜嘛会使啊，但是伊就更较无迄个鲜度嘛，吼，啊，所以。你讲宜兰迄边啦，传统的做法是做1个月，上热的时阵，吼，爱做1个月，伊有一句话叫袂晓做导游，叫袂晓做导游，是安怎？是你导游安尼吼，淋水安尼你来煮甲安尼浓缩，啊，所以伊的香气会出来，啊，但是伊的鲜度可能无遐会高，吼，啊，但是真正着看你安怎用。吼，因为当时你品迄香气物件食起来足好食的，对无？哦，所以这导游看你要做偌久，是看你要安怎的导游。哦，哎，什么款的导游？对，安怎用？嘿，是安尼。人讲好酒沉甕底，啊，若这好的导游犹原是沉甕底。讲到这做导游其中的眉眉角角，究竟是爱看天食饭，敢是安尼生？咱小休困一个，卡定下继续来讲。民间有一个传说，讲这导游若食了伤过济，人的皮肤变乌。本来请教真正有伫咧做导游的人，食导游敢真正皮肤会变乌？其实袂变乌，啊，毋过做导游的人会变乌。做导游的人因为爱拍忍嘛，对吧？也讲到这个，拄则有讲到吼，这做导游必须爱看天食饭啦。其实咱台湾有真济行业啊，就是看天伫咧食饭。也想要是开始先来请教讲吼，这做导游的过程，因为咱拢知影讲，咱敢若食导游，毋捌知影讲迄导游是安怎来的，是咪当个人简单介绍讲，这导游规个制作过程？无问题，啊，毋过我若讲全部的过程的话吼，恁可能已经困去啊。咱台湾的古法的应用吼，对一个学导到最后变一滴导游，伊的做法其实是足复杂的。啊，所以我讲几个较重要的部分。第一就是讲，因为季节无共款，吼，咱泡豆的时间会无共款。吼啊，泡豆会影响到咱这个乌豆的伊的迄个熟度，吼啊煮的时间嘛是共款。吼，第一就是迄个乌豆泡水的时间，过来咱就是爱蒸煮这个乌豆的部分，吹过，对，爱甲吹过，啊吹了，伊的迄个口感就是食起来安尼松松，啊袂黏黏。你若黏黏伤吼，你若去徛高地还有问题，就是伊较容易就是会发烧，伊若发烧的话，伊就是生黏，啊生黏就会产生迄个肉的味安尼。吼啊，所以你只要泡水的时间控制了好，吹的时间控制了好，啊，咱锅甲用落了后，伊徛锅，你只要控制好伊的温度甲湿度，你就会得到一个好的豆曲。啊，得到好的豆曲了，咱台湾就是爱经过日头来晒。哦，啊，咱台湾的这个温度甲湿度的这个环境底下吼，大概4个月以上就会熟成啊。哦，啊，熟成了后，最后就是爱来煮。简单讲就是这几个过程，就会完成一罐好的导游安尼。是。所以其实讲起来是真简单啊，事实上做行做当中，其实迄拢是需要看个人的功夫嘛，包含就是讲可能有恁家己本身的这个秘诀伫咧内面就对啦。每一间的做法其实无啥共款。啊，讲实在，咱为着互消费者容易了解咱台湾印油的一个开口。吼，咱基本上咧咱台湾的印油吼，
你只要盐度的比例咧暗光底无共款，基本上会产生不一样的风味。哦，你若像咱大学的伊的，你若大学咧制作，除了咱头老师讲的菌会影响以外，咱盐水你若是大学的，敢若乌豆甲盐这种做法，伊会产生一种做成酱菜的味，还是讲老菜脯的这种开口。哦啊，随着你盐水的比例愈来愈济，咱讲的是适应。好，适应，就是一半的盐水，一半的黑豆这种做法，咱的经验内底吼，它会比较倾向海苔酱的味，也是迄个葡萄干的味，安尼，最后就是迄个水湖的这个方式的酿造，就是大量的盐水跟少量的黑豆，伊的这个开口，它比较容易产生一种肉味安尼。肉味，嘿，肉味是。所以无共款的这个风味的豆油，伊其实适合的料理嘛无啥共款。是。对。要来请教到老师啊，就是讲吼，像咱即马啦，比如讲我煮一个菜欠一罐豆油，我去楼下便利商店买就有，啊，甚至去大卖场哦，搁着奖品牌豆油头仔买，啊，这英国要买豆油可能是无遐尼简单啊，啊，英国人是安怎买豆油？那是拍豆油吧？哦，拍豆油。卡达车嘛，吼啊，后壁是载一桶豆油嘛，吼啊，那像阮北部迄阵，买豆油上大桶的盘啊，有无？要迄阵吼，所以每一个时代讲豆油这代志拢是无共像古早你当是看你介意到一间的气味，啊，伊来化的时，啊，你就较紧买一个，啊，买啊，我敢若即马嘛。较少看到，较少。啊，那你迄个黑干那你会回收嘛，对无？等于洗嘛，所以古早豆油，伊的做豆油的人行，伊的消费者伊的迄个关系是较亲密的，没错，啊，即马你就是反正方便嘛，对。也讲到这个做豆油啊，因为你拄只头家有炸一包，这是菌还是菇？这就是咱咧发芽、咧徛菇的时阵用的迄个菌。啊，以前吼，你若是无用这种种球的，咧食品卫生上还有一寡疑虑啦，就是讲惊有一寡风土菌落，就是迄个菇菌，什么颜色拢有安尼。啊，所以咱基本上拢是用种区。来徛菇。啊，一般咧咱台湾，较侪人用的就是咧台中的善意酿造安尼。啊，咱家己的是用这一本的菇安尼，这是一本菇安尼。是，但像英国时代呐，准无一款特别，比如讲就是这有这菌啊，这菇做迄个种的时阵，啊，英国是要安怎做啊？用迄个南瓜叶，做这啦，你若讲香蕉啦，啊丝瓜啦，南瓜拢有吼，你得刀啊煮的，啊得客大路口啊用叶啊大个砍起来，啊尾啊讲，时间差不多。拍开你若看是白色的膜，啊有的是较长的，有较短，迄就无共的菌嘛，对无？有的人讲啊，就是这啊，得当用。啊你袂当讲安尼唔对，因为无共的所在吼，伊有无共的菌。啊问题就是你的菌内底若是有一寡较无好的菌，啊你来做豆油就可能有一个较奇怪的味。啊古早无这种，咱用迄个咱来买迄个专业菌的这个概念哦，这个想法。啊，你专业概念，你就分嘛，你也是做三工的来做7工的，拢有啦，啊，所以真正就是选择较济，啊，真正较咱较专业，是安尼。啊，但是嘛，会当讲你想要像，你讲宜兰迄边嘛，一寡嘛，即马伫咧迄个大路口的提菌啊，嘛有啊。啊，你若菌提着以后，你有当时像古早，毋是讲每一年拢会提，无一定。你今年的菌提落来，你多豆啊。你来存起来，啊，第二伊迄叫有趣啦，做朋友啦，摕出来带这房间啊，你就可以安尼摊开就好啊。啊，但是摊开的是真正都是这个菌吗？啊，这是一个看你安怎去想啦。所以做这菌的世界足好耍的。菌的世界足好耍的因为咱所目睭看袂到的，其实事实上拢是菌伫咱身躯边。安尼，我搁再请教头家一个问题啊，就是讲迄个恁暗缸内面迄豆油啊，敢真正迄个为豆油安尼为内面摕出来了，就当随食？当然是用水加，问题是即马卫生法规的一寡关系咱拢要经过加热，我们才可以变成一个产品去卖安尼。是，安尼甲煮互烧还是煮互滚这过程当中，恁敢有掺其他的物件？
其实每一间工厂吼，为着伊要维持家己的品质，就是伊盐的迄个盐度，佮有伊的糖的拍数。哦，所以伊第二间咧煮的时阵，拢会去加伊的糖，佮有确认伊的咸度安尼。嘿，若盐度无够，伊当然佮会加盐安尼。是。也安尼，像老师啊，你所看到这个制作这个过程，讲有的人敢佫会在这个所在去做豆油当中的这个调味啊。会啊，你若是讲古早迄个总铺师的妹妹，就是伊的开口就是这个豆油嘛，吼，啊是因为想一大条的。一般来讲，总铺师是去买青豆油啦。是。青豆油当然伊家己爱煮的两个原因，一个是杀菌，哦，对哦，啊，第二个是煮的时候有芳气，看你煮到安怎有芳气哦。啊，你家己一煮的时候，你会当看你要加糖、加甘草，啊，你若讲要较好会加虾米，哦，加香菇，哦，啊，就看你要啥味。哦，所以尾啊，就是人讲，哦，刚刚底豆你看无，但是这是总铺师的秘密，因为伊会讲啊，我做这个菜，哦，啊爱3罐豆油，哦，这罐落去落，啊，一个点一个，啊，这是安怎处理者，哦，啊。但因为是我做的，所以但我知嘛，哦，啊，但是尾啊，你真正在市面，你就反正你看到一个牌，你介意，你就买伊的。较少人来买青豆油啦，哦，啊，你若讲法规来讲嘛不准啦，所以爱你爱做熟悉，伊较要卖你，因为你买等于吼，你若无去灭菌吼，有当时会破去，因为伊的产气，伊会继续迄个发酵，对。事实上，无同款的豆油有无同款的做法，而且这个料理爱用什么款的豆油，食起来味是较适配的。咱先休困一下，较等下继续来讲。来，我开这个已经熟成3、4个月饮生啊，互恁看。哦，这就是已经。咱已经熟成了的成品，就是这个白饮生啊。哦。通常咱知影的豆油是黑色的，不过伫咧嘉义布袋这个所在，有一款内行人才知影的白饮油。前几单有一个90几岁阿伯讲啊，我较早带恁阿祖买。然后我跟他确认以后，伊讲伊做囡仔捧碗头来买啊。其实阮家无算豆油厂，阮是做足侪酱鸡啊类，哦啊做饮食啊。较早做饮食啊，伊的副产品就是白饮油。用黄豆来做饮食啊，原底是嘉义甲台南海边仔的特色，甲黑豆豆油比起来有无同的滋味。饮油的纯酿酱油，纯酿酱油又分成黑饮油，就是用黑豆来纯酿发酵。那用黄豆做的，就是所谓白饮油。黄豆做的饮油呢，味道很鲜甜。哦，啊，咱这边的人拢用来煮鱼仔的料理较多。想袂到冬初时，因为轻欠，颠倒互咱加一款台湾味，嘛因为头家坚持。才互这款咸甜的古早味延续80年。头拄也头家有讲，这豆油食伤济袂翻乌，颠倒是晒日头才会翻乌。也毋过有人讲吼，这豆油伤过咸，要来请教到咱的徐老师吼。老师你是营养师，以咱对咱身体健康这个角度来看，这豆油哦，对于咱人哦，伊身体是好还是歹啊？我会安尼讲啦，豆油一般来讲吼，你袂摕来啉嘛，对无？吼，所以无遐严重啦，吼。我会讲豆油去盐是一定爱去，吼。我会安尼，大家有听过吼？你若豆油买回去吼，你拍开，人讲你爱去冰箱，对无？你有想过讲我带做豆油的时候，我带路口安尼拍4个月，嘛免去冰箱啊？是安怎咧？问题就是盐嘛。所以你若只要16趴以上的盐。哦，你咧做的时候，你就较袂歹。你若是透水透加16趴以下，11%以下，哦，来10%以下，你就歹的可能。好，比如讲咱11%就是碱盐薄盐酱油嘛。哦，所以我今日是种盐是防腐。有的人讲我豆油绝对无加防腐剂，因为你加盐就好啊。你若讲，我这一定爱加防腐剂，你就知影伊的盐度伤低。
所以我会讲吼，对营养的观点来讲，迄是量的问题。量的问题，所以你只要卖干杯吼，安就好。啊，你若是你的肾脏吼有淡薄仔问题，安尼豆油你要好好啊选。因为有当时有的豆油会到20%，要看。哦，啊有的豆油你若是薄盐酱油超11%，哦爱安尼看。哎，去了解就是讲，其实迄个背后伊掺盐的迄个成分侪少了，对，有伊的理由啦。对，嘛是会去影响到吼。是。也在这个工商社会的发达当中啊，有啥物款的方式是会当用上速成的方式甲豆油做出来无？你若速成哦，应该是咱一般咱民间咧讲的化学豆油啦。哦，但是一般人因袂讲用化学两个字啦。啊，你只要就是用迄个盐酸，来迄个打黄豆的分解，啊用强碱，啊就打综合安尼就好啊。有的人讲会惊讲会得肺炎，迄个癌症，啊有讲一个单氯丙二醇，会得癌症。我会安尼来讲，你也是合法的。迄个工厂来做是无这个问题，因为这是超过十几年前，咱就有这个技术会当把单氯丙二醇都去掉，一点无这个问题啊。只要你一寡新闻咧讲迄有这个问题迄拢一般来讲唔是合法的，伊拢是迄个小工厂咧都要做的迄不合法本来做出来的问题。所以你也问我是有这个问题啦，但是伊做出来的，我会安讲吼，做侪人讲，你啊摇摇的啊，看敢会化学的啊，我来闻迄味，我讲这种无准啦，拢无准，绝对无准，因为你要味吼，我加香精就有嘛，对无？啊你要摇摇的，迄是蛋白质的迄个问题吼，所以我若要破解，我拢有法度。啊你只要会当讲。咱用传统的方法来做，和用化学来做，伊就是个味的层次的问题。所以是看你要倒一种，我是讲迄是选择。我袂讲倒一个好，倒一个歹。对，像阮拢有固定爱加伊食倒一摆的迄个豆油啦，迄就是一种选择。因为只要拢规定后壁拢会写嘛。你就家己看你要啥货，你家己选择就好。是哦。也安尼，我想要请教老师吼，老师你主本啊，你是营养师嘛吼？也为什么对豆油吼，就是敢若讲，有特别区别，所以你落尾啊，佮有翕相啊、虾猪啊，这特殊啊，就是讲，迄豆油为什么遐尔啊去用？因为我古早研究台湾的迄个文化，台湾的迄个食啦饮食文化看的时阵，我尾也去意大利，读一个迄个安那推动饮食文化的迄个硕士在意大利因惠准老师咧讲用迄个发酵的方法来看食材。是上有迄个在地的迄个感觉，迄阵我就想讲台湾你个柴米油盐酱醋茶的豆油啊，豆油上感觉咱食饭台菜讲会当无豆油，无可能嘛，所以我就慢慢去看，去看来想讲，安那一台湾了遮细，咱每一间豆油厂拢有家己的看法和美感个口味拢无共，所以我感觉这做好耍，就一落去看咧看到尾啊，看10年以后，有人我去演讲的时候，人拢会问讲，倒一间上好？对我来讲无好的，因为迄拢是每一个拢是好，所以是看你爱啥味，要煮啥菜，这较是重点。所以人尾啊讲到尾啊，我讲我写一本册好啊啦，对，安尼较紧。要了解看我的册上紧。会当安尼讲啦，无你就网络唔顶查啦，我做侪嘛拢写落网络唔顶。像你看到这物件，会当讲看太济啊，这豆油啊，敢有啥物款特殊的气味？足侪哦，你讲特殊气味有3个方法来看，一个是青豆油，青豆油的时阵，伊就看你安那制作，第2个是看你安那去伊个加味。对吧？后置的时候，后置嘛，看你安那加味。第3个就是看你客偌久嘛，因为应该是安尼讲，袂当讲客愈久愈好，无这个代志，应该是讲，基本咱的法律来讲是1年来2年，咱只
你是讲坑的时间嘛？对，坑的时间，咱法规有一定啦，但是你3年对啦，上济啦，但是你的严度吼，有到20%以上，你讲日本冇6年冇10年的啊，哦，啊，这是法律和科学有当时有一个矛盾啦，哦，但是你客较久，有当时伊的味嘛会变，吼，所以我感觉是这3个是好耍的所在。因安尼老师，你捌有食过款较特殊的口味款豆油咯？比如讲什么柳丁啊，对不？吼，啊用麦来煮的吼，敢会当讲名，倒一间，但是反正足济，因为香菇啦、咖啡啦，吼啊，你也是讲水果的豆油，哦，水果豆油嘛足济的，梅子酱油嘛有啊，哦，拢有，因为看你爱啥货，你就加啥货。因为我来讲豆油就是调味品，哦，啊你讲用木拉鱼落去煮，咧加迄个辣椒嘛有嘛，哦，足济有够济。咱一开始老师有讲到讲吼，迄个无共款的豆油吼，但即个料理当中也当运用伫无共款的表现当中。是咪当请老师甲咱简单介绍讲吼，迄个豆油的类型，比如讲哦，比如讲饮油啊，吼，也是讲咱一般的豆油啦，伊通常是安怎去运用伫咧料理内面啦？一般我会讲一个家庭哦，你若是较注意食的啦，一般来讲爱有4种豆油啦，4种吼，一种是一般咱讲大场做迄个豆麦啦，吼的黄豆和小麦啊，吼啊，这种吼一般来讲伊小麦啊较济，所以伊的发酵以后吼有较济迄个咩讲酒精酒的成分较济吼，啊所以你若炒物件的时，伊的香气足紧就起来。啊，第2种是乌豆豆油，就是印油啦。印油吼，用来炖啦，吼啊用来卤啦。吼，伊若是含淡薄仔油车来，你讲豆皮嘛会当，啊若是猪脚嘛会当吼。安尼煮吼，莫讲一直滚，吼你的小火安尼煮较久，吼啊有一个特别气味会出来，因为伊的迄个。这是你看论文人拢有讲，拢研究出来。伊咱的乌豆啊，含迄个油脂吼，安尼长久安尼，在85度左右安尼来做吼，因为气味足水的。啊，第3种就豆油糕嘛，吼豆油糕内底可以煮米。啊，若是毋是煮米哦，随在你反正豆油糕，哦啊，我食迄个荷包蛋时，我就淡薄啊，安尼哦，啊，若是阮菜头粿，菜头粿哦。第4种就拄啊你讲的有加味的豆油，哦，比如讲柴鱼酱油，哦香菇素蚝油，啊，来你讲奇异果酱油，恁兜有嘛，对吧？哦，看你要用啥，所以我讲你若是对食做较了解啊，若是较追求的吼，4种。安尼好嘛，多好嘛。安尼我想要请教头家啊，就是讲吼，你真做吼，这个做迄个豆油工厂的传人吼，安尼你家己本身啊，捌去试过足侪别人的豆油无？当然，我会去试别人的豆油啊。对我来讲吼，就是咱台湾的这个红茶油有一个较特殊的做法啊。我听到较侪一般家庭较无咧做，就是起来煮汤。煮汤，啊你若加迄个鸡肉，还是加迄个？白肉迄种鱼吧，它其实会产生做袂歹迄个纤维在内底安尼。哦，用试看嘛，因为这是足少人去接触的。啊，因为咱好的迄个红茶油，伊的氨基酸足悬的，所以伊加迄个其他的可能香菇还是肉类的，伊氨基酸咧结合的时阵，伊会产生一个足好的风味在内底。哦，是。原来是安尼，因为听2位老师伫咧讲吼，这其实迄个豆油真正是万底深耕。亲像齐老师讲吼，一般有伫咧煮食的家庭吼，上起码爱有4种无共款的这个豆油。我听了规个嘴是安尼开，要究竟这个消费者介意啥物，会当家己去选择。毋过千万毋通即马先要去，因为还佫后一趴台湾款，咱先休困一下，较等继续讲。今仔日咱的桌面上啊，其实有真侪几落罐啦。就是我对啊头拄看吼，有2罐较特殊的，就是我这边一罐罐内面有1点吼，啊个边啊一罐敢若一罐吼，敢若精品，一看就知影感觉迄较贵。是啊，所以是毋是咱特别介绍这2罐？其实这罐豆油吼，是咱阿公迄个年代，大概70年前的一个做豆油糕的方法。豆油糕。啊，像咱即马豆油糕吼，为着卖互伊水解的，水解意思就是讲，
伊会分成的下骹是导游哥，啊顶面是轻的导游，啊这种是咱一般上唱无想要发生的代志，因为消费者肯定无落接受。我都摇的好是。伊嘛是过来嘛是个会水解，啊所以一般即摆市面上吼做导游哥拢是会加迄个粘稠剂咧内底，啊。咱这种70年前的方法吼，伊就是加水，加迄个就是迄个米加迄个导游落去鼎，吼啊煮大概3点钟以上，啊一直煮啊一直拉，伊就会呈现这个高度，而且伊藏久了后，伊袂像我头讲的有迄个水解迄个状况会发生安尼。啊这种导游伊较特别的是讲伊的米的香味较重，伊用起来稳，嘛用起来迄个炒安尼。恁讲限定讲爱什么米啊？阮用的是台梗的迄个11号的米，咱用这11号的米吼，因为咱以前老一辈伊无迄个全食物的概念，伊就是这煮了伊会甲这米甲滤起来，去做其他的物件。毋过因为咱即马慢慢咱有迄个全食物的概念，咱就甲米留喺内底，所以伊就变做一个这特殊的一个导游锅，伊是有颗粒的，安尼。所以就是讲，这个倒出来食内面一粒，迄就是米的对。迄就是米，对。原来是安尼，安尼边啊迄罐的较细罐迄罐。这罐吼，这罐咱叫浊水琥珀，意思是讲浊水在浊水溪的边啊，安尼。琥珀就是咱印油的一个别称。咱希望这罐就是好的一个台湾的印油。这罐伊上核心的一个观念就是讲，我们用台湾的豆啊，做咱台湾的导游。伊用台湾的刀也是谈风土的一个开始啊。另外一个部分就是讲，咱甲咱的农民契作吼，咱有一个想法就是，咱要留愈侪会用家己耕作的土地，这个想法对。毋那是支持农民尔，咱在支持咱家己的土地，会用尽咱未来想要做的一个食物。咱的概念就是食物自由安尼。其实咱即马拢一直咧提倡，就是咱所有物件拢要 MIT 嘛，就是讲希望即块土地所生产的物件，就是由咱台湾人家己来食以外，就是互相斗相共，互相珍惜嘛。也要过来看到这头前这个礼盒，听讲就是这个发想哦，其实是嘛真特殊的，是要甲咱介绍一下。虽然你看到即马表面上是一个礼盒，毋过阮期待伊是一个平台。讲实在，这件代志可能较少人知影，就是全世界敢若台湾有用黑豆仔做的印油，所以换句话说，咱台湾的印油就是代表咱台湾的饮食的文化。可是这件事情就是讲，咱台湾的消费者就少人知影这件代志，所以咱希望透过一个礼盒快速的跟咱的消费者沟通咱台湾印油的一个口感，还有伊的开口安尼。为啥咱要一届出这么济导游，然后放做伙，佮无共款的酱厂？原因是讲吼，就是咱一般的消费者，伊咧料理的时阵，通常拢是用一间导游工厂的导游尔。对。当然，咱大家拢敢做好食，问题是咱都歹去比较出讲其他酱厂吼，其实嘛有无共款的风味。那咱一届出5种开口的意义，就是讲。我们希望透过让消费者去品尝这个风味，感受出咱黑豆导游的差异在内底。差异就是感受风土的开始安尼。对。因为这个我感觉吼，上特别的是伊的盐嘛是用台湾的，是用台湾的盐、台湾的豆啊。你也是讲台湾的豆，我有当时会讲吼，这是足重要的。是安怎呢？因为你拄仔讲啥气味吼，咱来讲青豆油，这个概念。你真正食的豆油做这拢是后壁豆油厂帮你做你卖味，所以我会安尼来讲，古早咱讲总破塞，你卖味是家己处理的，你有伊的发球权，但真正你发球权拢交付豆油厂，但是你若是要转来讲，咱要和农民做伙，大家做伙合作来讲吼，我会讲，你若是台湾的豆仔。来做出来豆油，和外国进口的豆仔做出来豆油的味拢同款，你分袂出来，你唔免做台湾的嘛，因为台湾的较贵嘛。所以因这活动哦，迄阵吹拢是台湾的4种原生梅吼，台南5号、台南3号、3号、5号，宜兰老豆和满洲的迄个原生种，咱有这4种，这4种种到无同的所在，味都无同，所以因得找这有4间嘛，对，4间，因拢是做用台湾的豆仔，来做。
我提这4个导游吼，我去国校，和老师和囡仔分享，我做迄个怎样人的流行食农教育嘛，大家讲这拢黑豆啊，上济有加糖尔，其他拢无加，恁去试看卖，味拢无共，所以怎样我感做好耍就是有当时你安尼试是这个味，但你问豆干，你问鸡卵，你会发现讲，有的导游问鸡卵做好食，有的导游问豆干较好食，这就是阮一直想讲，你互大家较了解台湾的应用台湾的豆台湾的盐，台湾的做法，做出来是这样的感觉，大家去想看卖，对哦，就是讲，其实咱即马一直咧推动，迄就是食农教育以外，也要就是了解到咱食的物件是究竟是对倒位来的啦。也想要要来请教吼，就是讲头家，也在恁啊，就是讲传统产业内面啊，真侪人拢爱面对着一个转型的这部分。恁即马工厂敢有伫咧做啥物款的规划啊？讲拍算讲未来要安怎，互搁较侪人了解到这个导游的文化。其实导游这种物件，咧一般的消费者来讲，伊就是民生必需品。所以一般已经认知的讲，它是比较廉价的。所以咱新的一代咧做迄个创新的时阵但是对文化各有教育去出发。所以教育的部分就是，我希望消费者来咱无一定是咱的酱厂去其他的迄个所在拢会使，就是透过伊5个感官，用闻的，用食的。用摸的，了解咱这个导游的一寡特性安尼。其实当消费者已经了解咱导游安怎来的时阵，伊的认知得慢慢提升。这是咱可能比较创新的部分。另外就是咱做者无共款的风味。另外就是用迄个餐桌的形式，突破大家对于导游使用的迄个想象。不再只是肉，不再只是炒，盐加入咱的甜点内底。还是讲加入咱的饮料内底，是啊，所以它其实咱的重点毋是讲加做侪导游咧料理内底，互你食出迄个导游的迄个味的迄个甜点的部分啦主要是甜点，主要是迄个导游加迄个甜点本身综合起来，也产生起来这特殊的风味。你像咱上有名就是迄个酱油布雷。酱油布雷加一寡寡的导游咧内底，伊会食起来比较没那么甜腻，而且伊的迄个焦糖味会变得更明显。是，原来是安尼。安尼，你头拄则讲到恁即马恁工厂有咧做迄个高头果的即个导游啊，就是讲为虾米遮尔侪水果天后去选？为虾米你要选一个来自别个国家的这款水果咧？咱用的这奇异果嘛是咱台湾本产的。台湾本产的奇异果，咱其实一直以来用的是哦。咱坚持来讲，咱虽然要做出无共款的开口，咱是拢用咱台湾在地农产品来做迄个导游安尼。咱第一年其实做的是迄个土黄来导游，第二年是酸水，第三年阮做迄白波特，毋过咱失败。第4年是柳丁，第5年是迄个奶鸡，今年就是迄个奇异果。咱的想法最简单的是讲。咱想要透过这样子的迄个尝试看有好的创新咱台湾的迄个导游的风味无？目标嘛是互消费者对咱台湾的导游有一个新的一个认知，佮有感觉。这导游啊，比如讲咱消费者要安怎去试，还是即是讲即摆有当个拍算讲要来推动做这个导游品质的迄款评价的制度。有啊，想要唔是讲评鉴的制度啦，评鉴的制度安尼讲了，我讲我可能行袂出。这唔稳我决定。应该是安尼来讲，互大家较熟悉导游啦，所以我会想要做一个，阮两个拢会想讲要做一个执照敢品酒师共款，对导游知影较侪一个认证这是安怎讲呢？比如讲，有的人会讲这导游真贵，这导游真俗，我想要买用俗嘞。但是你也知影，你用俗嘞，这伊可能含氮量较少，所以你煮菜你可能爱用一个较大的杯你3杯就安尼，1杯、2杯、3杯安尼。但是你若是含氮率伊的鲜度较悬，伊加值你可能用安尼就有够啊。一个瓶盖都有够，所以有当时你讲你拄爱讲。较咸来无较咸对，有的就是盐较济，有的盐较少，所以一般咱咧看食谱伊讲1杯2杯，迄无一定，迄是看你爱啥味，较用啥安怎的导游。
所以咱咧看的时候，咱会先看伊的颜色，比如讲以日本来讲，日本来讲，你若咱食迄个甜的天妇罗，伊的导游唔较浅，对不？你若咱台湾吹鱼啊，你用一个足乌的导游吹，你咪感觉怪怪，对不？咱若是卤猪骹，你会希望伊较乌，你无爱伊遐浅，对不？所以颜色，这绝对对你的迄个咱的感觉有影响。第二你偏，你爱这个味，有的人讲臭卡小味，但无一定歹食哦。这是伊对菌，还是对伊味风味伊的想法。再过来咱就淡薄仔食者，食者伊试者去感觉安尼甲品酒共款淡薄仔，因为我讲伊毋是酒，你摕淡薄仔淡者，知伊的味。伊的味有两种，一个是青豆油，伊是看你发酵以后的味；一个就看伊添加，比如讲伊加山花以后，伊安调味嘛是一个科学对不？伊袂当讲伊的，因为伊的品牌有当时就是调出来啊，然后就是介意这个味啊，所以你先去了解，较去想讲好，我咩啊容易，所以咱导游有当时像有拄啊，依照你咧讲，咱做甜点、做冰淇淋，拄啊日本人都有做沾面包的导游，阮的伊拍另国入去，做者另国行导游。你若讲拄啊台北有诶有，伊咱台湾都有啊，做迄雪王冰淇淋导游口味的，对无？嘛双淇淋顶诶专门用导游膏酱安怎用，因为伊就是一个调味料。所以你莫去想讲，伊当会当卤，当会当安怎？伊就是个咸咸，有甘味，有香气的一个调味料。所以，差不多5年前在意大利阮朋友搭台湾的导游袂去迄边，袂去迄边，在迄边是上贵的迄种，毋是米其林3星迄种，毋是，因迄是上贵的披萨店。因迄披萨店你若一般来讲。一个遮大间的像安尼披萨我若住拿坡里安尼，上俗差不多2块啦，伊即间伊卖是走一片安尼细细片安尼，30块，超遮济，所以因为伊是精品，精品的概念，伊的秘密就是咱台湾的导游，是安怎？因为因无迄个咱的自私的看法，所以伊迄阵摕到的时阵，伊讲这咩啊用，伊想到尾啊。伊遐贵的原因伊是叫高美披萨，对意大利来讲，迄是上顶级，就是我今仔搭3、4种口味，但每一个口味问题是我面团的发酵，我会去处理，会行伊物件上卡，伊落去这个窑炉差不多你若350度，我入去差不多出来喷淡薄豆油，倒入去2秒出来。是有一个香气，对不？对。所以伊唔经摕鱼啊，来是个乳酪来摕啥？伊爱喷安怎喷？喷安怎量？来处理。人因为意大利人唔捌嘛，这味是安尼来香，就是导游嘛。你若讲调酒，嘛有做者调酒嘛是用到导游，对，看你安怎用，对不？所以你莫去想讲导游这个代志伊多。比如讲，你一定爱炒，一定爱卤啊，迄就是一个足好的风味。你好好去用心来用，你就会看出伊的差别。所以咱若讲品酱油的甲品酒，是互你了解讲，你去餐厅，你叫一个，我要点一个酒，伊会讲咱这支酒是啥葡萄对无？大对种，倒一间，你真正去食一个卤味。你也是一个老猪骹，会讲我用得一个导游，是安怎？你慢慢以后若是对这边安尼行，咱台湾的文化，对，做精彩。其实老师这个概念，我感觉真特殊。我认为讲，其实这款推广出去是对咱台湾在地产业，不管是咱台湾要走向国际也好，也是讲伫各项产业里面，大家是互相尊重啦，而且会当互每一个产业都会当愈来愈有发挥吼。最后一个问题要来请教到咱头家，讲做一个少年人来接这个导游场嘛。少年人有真侪想法、创意甲思想，你有想讲，即马恁未来要做的是啥物？
其实阮一开始嘛无想到这，重点就是做好一罐导游嘛。啊，毋过咱投入这酱产业嘛，大概5-6年的时间啊，啊嘛接触咱这导游的文化。咱其实即摆有一个足大的盼望，就是讲，你像日本人，伊可能感觉伊有味噌，伊做自豪的。因为迄个导游因做自豪的，啊，迄个欧洲就是巴萨米克醋，啊个橄榄油，吼，啊，我希望有一天，咱能透过这饮食文化的建构，互咱台湾人感觉，咱有一个台湾疫苗是一个足骄傲的代志，这是我真正盼望，啊，我相信老师嘛是同款的一个心情，那我希望就是咱未来咱台湾的疫苗会甲迄个世界咧讲这个咖啡吼，还是咧谈酒共款。伊变做是一种生活的格调，这是我的盼望。今仔透过2位专家来介绍，这乌干仔内面底导游呢，真正是无简单。事实上，这导游内面有真侪美美角角，会当代表着咱台湾上界传统的人情味。也希望讲有一天呢，咱会当将咱的台湾的导游走向国际。那准备送予这外国朋友，就送咱台湾的一罐导游。非常感谢2位来宾来到现场，跟咱分享你这非常多谢，多谢。讲到咱台湾的功夫是真正高，这罐导游呢是来自一粒的乌豆。今日有2位专家来到现场，甲咱的导游讲甲非常会透，也希望咱的台湾产业个个拢会当来出头。也邀请观众朋友咧后礼拜同一个时间收看，这是台湾款。也记得哦，爱去买4种无同款的导游哦。咱再会，非常多谢老师，感谢。